白痰要散寒，黄痰要清热，久咳带喘要补肺脾肾。最近呢，甲流来袭，门诊咳嗽的人特别多，很多人一咳嗽他就乱用药，反而拖成了老毛病。其实呢，药不在多，关键在于对症。那第一种，如果你咳出的痰白清晰像泡沫，那多是寒咳的表现。如果还伴有鼻塞、流清鼻涕、嗓子发痒、咳声重，多是受寒、肺气不畅所引起的。那么可以用半根白萝卜切片，加5片生姜、1勺红糖一起煮水喝，能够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第二种，如果你是黄痰，粘稠又咳不出来，还伴有喉咙肿痛、流黄鼻涕、痰黄粘稠咳不出来的，那这种热咳表现通常是风热犯肺所引起的，可以用半根白萝卜加5克的川贝一起煮水，能够帮助清热化痰。第三种，很多人咳嗽反反复复，一咳就是大半个月，甚至是常年如此。尤其是那些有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等老肺病的朋友，很容易气短喘息，稍微活动它就加重。那中医讲，久咳伤肺气，脾虚呢又生痰，肾虚还不纳气，所以光止咳它是治标不治本，根源呢还得肺脾肾3脏同补，可以参考固肾定喘来温肾纳气、健脾化痰。你都记住了吗？